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林志坚因为论文抄袭的争议，退选到桃园市长。结果，另外一个参选人张善政嘛，防指控抄袭。这是周刊的报道，讲张善政伫宏基这间公司咧做副总的期间，以计划主持人的身份，向农委会来申请3年的研究计划，总研究经费是5700万，但是所做出来的报告却是用抄的。有的直接来翻译到中国的文章，有的抄周刊，有的抄香港的网站，甚至无注明，就直接来抄农委会资料。讲这份的报告也挂伫个农委会网站。有政治人物防指控涉嫌抄袭，即摆是要参选桃园市长的张善政，点开农委会农业化管理系统的网站，内底有张善政主持的计划，不过计划内容真侪拢是共抄的，亲像张善政团队讲到小地主大地农的案例，不过方发现有两页内容，全部是为上周的第103期来的，含小标题嘛共款，这4标题一模一样啊。另外，防指控涉嫌抄中国期刊的文章，修改美国食品安全监管体系，抄中国食物含营养的内容。这次这个选举，候选人该有的诚信已经被破坏。进前认为林志坚论文抄袭，总统含郑文灿市长爱向全国民众回示的张善政，今麦嘛敢若红掠到有共抄文章，内容一直红抄出来。小改资通信科技对有机农业影响，嘛大量抄香港立电园基金网站的文章，出现真侪唔是台湾抢在用的语言，内容嘛直接甲香港改作是台湾。另外，周刊嘛也消息，张善政主持的报告内底无标注就抄农委会资料，等于是领农委会预算，佮抄农委会资料，真正是会互人笑甲跋跋倒。看起来张善政爱为这件代志向民众清楚交代。我是李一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，记得收看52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